路上有没有别人看见啊？没有，在路上遇到大闺蜜了，她就跟我一块来了。那就好，这件事不能跟任何人说哈，乖，这些零食随便吃。那多不好意思呀，那我就拿包南京板鸭吧。那我也拿一包吧，那我就拿包，你先说。谢谢你啊，老板，我们走了。去吧去吧，谁也不要说啊。放心吧，老板。哎，这大聪明的眼神怎么怪怪的？对，还有你们不能说啊。哎，饿了一天了，尝尝新到的一颗葱吧。回到三门青涩的回忆，谁要踏上成长的旅，真不错，再尝尝新到的一根葱吧。就不要送我，你快回避，相逢又告别，一句再见，过去的也不会重现。失落的时候真好吃，我一样相信你自己，世界这么大，小妹不开门了。等一下，给我一毛钱。要钱干啥？我没钱了，我要买铅笔。这可以，买铅笔可以。哎，拿去吧。谢谢爷爷。啊。老板，给我拿根铅笔。等着。给，拿去。好的，老板。能不能再送我一包小桃子吃？小桃子五毛一包，不送。不是我吃，今天是我爸爸的生日，我要给爸爸一个惊喜。哦，这样啊，真是个懂事的孩子，自己拿吧，送给你吃了。谢谢老板。领导领导，给点好吃的。哇，小桃子，谢谢大聪明哥哥。哇，嗯，领导好吃吧？嗯。特别甜，大聪明，我给你一个好东西。这啥玩意儿啊？呀！哎呀，这玩意太酸了吧！别吐啊，妞妞还在那边呢。妞妞，给你一个好吃的糖果。哎呀，谢谢小卤蛋，你可真懂事。哎呀妈，这也太酸了，小卤蛋你找哪儿？哎，疼疼疼，你听我说，这个大聪明让我给你的。哎，大聪明，原来是你啊。不是我。行吧，是我，别打我，我请你吃零食。哪有那么简单，走。你们去吧，我不去了，我家母猪生崽了。你看你想吃啥了？我呀，老板，给我拿个零食大礼包。好嘞，等着。神龟粉、唐桑树、丁香肥牛、一根葱、南京板鸭、小桃子，最后再来一个小螃蟹。来，给你的零食大礼包，一共2块钱啊。大四面，付钱吗？借我妈上手，其他妈妈转行。哎，你妈到底是谁呀？我没见过。哎。嗯，小妹不开门了哈。妞妞，你踩到我球了。哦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别走，你陪我。你说啥？再说一遍。没啥没啥，是我自己掉的，跟你没关系。这还差不多，小样吧。哎，大聪明，你咋了？宁宁把我的球踩坏了，他不陪我还凶我啊！这么过分，他在哪呢？往那边走了。走，跟我走。嗯，宁宁，你给我过来。干嘛呀？还吃呢？把球回给大聪明。没有啦。哎呀，跑得比兔子还快！大聪明，别哭了，走，我给你买一个。哎，老马，你这里有没有这个呀？哎呀，那个没有了，卖光了。啊，这样，
哎，大聪明，要不我请你吃包小螃蟹得了？那行吧。大聪明，赶紧拿吧小桃子，回家慢慢吃。谢谢姨姨，傻姐姐，你真是人长得又好看，心又善良。这说的倒是实话。傻姐姐，你这好东西。哎呀，唐僧肉啊，我最爱吃了。傻妞姐姐，你说吃这个会不会长生不老啊？那必须的，我们吃了都会长命百岁。走，我带你去吃个好东西。好，走走走走。在哪呢？哎，在这儿。来，大聪明，这个吃了也会长生不老的。真的吗？好吃吧？好吃。来，给你钱了吧？走走走走。长生不老，幼稚。啊，升仙了！挑战最酸糖果，能坚持20秒，小零食随便挑。真假老板，我来挑战。就是这个，试一下吧。云压山中苦痛快乐呀，海意愉快被爱在身边转悠转，风中想雪无泪想发快乐伴。成人了啊，真的假的？你想要什么零食啊？哎呀老板，这怎么好意思呢？给我来个糖果大礼包吧。一口酸，小豆，小绿宝，红羊丹，跳跳糖，蓝色糖，最后再送你一个青花糖，给你的糖果大礼包。好了，谢谢老板，走了啊。哎，今天亏死了，这玩意不酸吗？我来尝一下。太酸了，这玩意儿，挑战失败。哎，砖头下有钱。啊，爸爸又去王叔家打牌了。啊，怎么就一包辣条啊？老马，我一天没吃东西了，今天能不能赊账啊？哎呀，可怜的孩子，你想吃啥自己拿吧。谢谢老马，那我就拿包，你先冲吧。老马，我拿包。咦，人家看见我跑啥啊？哎，是有点奇怪呀。你给我过来！对不起啊，我没看到你。我刚买的，你说怎么办吧？你别打我，我去给你买个好的。这还差不多，走。老马，给我拿个啤酒烤鸭。给1毛。哎呀，我忘记带钱了。那我不敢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没钱好办，你帮我把这里卫生打扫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那好吧，那你好好干活，我先走了。哎呀，真埋汰呀！哎呀，最近小卖部的生意越来越好了，我这该死的魅力呀！老板，老板，出个奖。哟，二蛋来了，出吧，出吧。中，中！哎呀，5毛。哎，老板中了5毛，再出一次吧。出吧，出吧，中。中，哎，5块，中吗？老板，老板，中了5块。啊，不会吧？你这小子运气不错。你还要点啥？哎呀，就给我拿个这个，你刚才吃的那个皮鞋。皮鞋就这一盒了，不卖了。要不你拿个冰糖葫芦吧，还是2块。那行吧，那我就拿个这个冰糖葫芦吧。哎呀，今天真的是赚大了，走了，老板。哎，今天有亏了。哎，还没找他钱呢，赚了。小妹儿，快开门了。